挑战用3块钱的竹竿钓到7、8斤的大鲶鱼。Go go go， 出发喽！黑咖啡品味有多浓？我只要汽水的轻松。大热天做个白日梦，梦见我变成了彩虹。我有想奔跑的冲动。你吓死我了！有你在，跌倒又从容，无所畏惧的去追。今天主线4.0起步，先改短点。兄弟们，我刚刚把竹竿剪碎了点，我们再打点蜂蜜、嫩玉米进去，多来一点鱼种。OK， 兄弟们，我表哥前2天在这跑了7、8斤的大鲶鱼，所以我们今天用一根5米4的基连来挑战一下巨物。这里水深3米啊，我们直接用一根73克的 BR34-4。OK， 饵料也选了香味满满的觉醒，搓硬一点，走起，一滴入魂。Ready。被漂了！啊，吓死我！我以为是啥呢？哎呀，怎么回事嘛？都是这些爬地虎，一下去就吃。来了，这条正经货。什么？这什么鱼啊，这么瘦？黄金鲫，那你鲫鱼也吃猪肝窝料吗？条鲫鱼。又来！这条爽！嘿，这条拉力可以呀、看，都拉出大弯弓了。哦，这条可以，黄金的。你们看得清是什么鱼吗？看，黄金大胆子哎，可以啊！看来今天开口，说不定就钓到那条大鲶鱼了呢。兄弟们看到没？冒了一串绵密的泡，就在我打那个竹竿的位置。此时要准备花10秒，换个机会开始。我操！我跑了！啊哈！抓住了！真服了！抓紧，先6米3，抓紧钓一下先，有大口。来，瞅他！脱钩了！钓鲶鱼黑边要数1、2、3吗？再来。2 hours later. 1、2、3，这条大。我操！怪不得力气这么大。你们看到是什么了吗？哇，那个的这手感绝了，今天给我赚翻了！4块钱竹竿这么顶用，这比水中拖拉机还要炸裂。
哦，神龙摆尾，看出来是什么了吗？怎么会有这个？兄弟们看，我天哪，这有几斤了？牛了牛了牛了，赶紧下锅！哇！OK， 兄弟们，天色不早了，我们赶紧出去找一下鱼竿，等一下天黑什么都找不着了。